2014年3月12号，立法院8个常设委员会首度举行全院联席会议，审查的是两岸服务贸易协议。由于国民党团仗着人数的优势，不接受民进党籍的赵伟、陈其迈，径自宣告服贸进入实质审查，数度杯葛议事。连续两天的议程在互相指责与叫嚣中落幕。国民党团在轮值主席的3月17号排审服贸，而且强行表决，一字不改。结果蓝绿一如预期上演全武行。绿营虽然抢先占领主席台，但国民党赵伟、张庆忠有备而来，拿出事前准备的无线麦克风宣读服贸协议，打算送交院会存查。海峡两岸服贸协议，本案以3个月期限依法视为已经审查，送院会存查。散会。30秒偷渡服贸协议，让在野党跳脚。接着，来自民间按耐不住的情绪，18号晚上9点02分，聚集在立法院正门的群众不遇警力冲入立法院。突如其来的举动让诸位警措手不及，以年轻学生为主的100多位反服贸成员一路直捣黄龙，硬闯立法院一场。学生们以人数优势，或从窗户爬入，或是自备梯子上二楼，以打游击方式，史无前例地闯入议场内。全面占领主席台！全面占领主席台！重启谈判！重启谈判！我们代表人民夺回议院，我们欢迎在野党的朋友加入人民的行动，我们要求马政府、马英九总统立刻亲自到国会回应人民的诉求。占领议场的学生火速挂上布条、贴海报，面临警方攻坚，还就地取材，拿立委的座椅堆叠成椅子山，挡住各个出入口。推挤中，民进党多位立委守在门口挡住警方攻势，即使警方在凌晨采取3次清场行动，仍然无功而返。学生们正式攻下立法院一场，场外声援的群众则是将立法院正门的牌匾拆下。这一夜，不止学生、群众，导演柯一正、作家冯光远都到场见证。民进党主席苏贞昌以及3位前主席蔡英文、谢长廷和游锡堃等人也没缺席。我们在这里特别的要呼吁马总统要道歉。立法院王院长绝不能允许警察进入国会议场来对付学生，这个如果引起任何严重的后果，要由马总统、王院长来负责。立法院议场遭到占领，总统府冷处理，行政院长江宜桦连夜去电王金平，表态愿意派警力协助，但王金平不主张强制驱离。
学生们为了拉长战线，连夜输送物资，而立法院外则陆续有声援群众加入，占领青岛东路侧的立法院停车场，隔天逐渐累积超过上万人。严惩，要求马英九政府让警察立刻退出国会，而且我们要马英九总统，他必须要为这件事情向全台湾人道歉，江宜桦江院长下台。如果过礼拜五还没有给进一步的答复，那我们不排除会扩大进一步的抗争，可能从立法院扩散到其他地方，还是有可能会从进一步的抗争，我不排除有可能就这样子。学生们提出警察退出国会、马英九道歉、江宜桦下台的三点诉求，马政府依然不处理，但支持学生的教授们已经陆续出面声援协助。拉来生命签署跟监督的条例在哪里？张志勇，不要逃跑，告诉大家，你依赖的法律，依赖的法条，敢躲在厕所旁边，三秒钟宣布开会，三秒钟宣布会议结束，你以为立法院是你家开的吗？3月20号，青岛东路的户外民主讲堂开张，多位大学教授接力在现场上起民主课。服贸协议，它走的应该是第五条第二项的前半段，应该要由立法院来实质审查。教授，我们来了。他说：“这种时刻，我们就是要挺身而出。”这比上课有意义多了。一场外，学生热情捧场，还有花店老板自掏腰包送来1300朵太阳花，要照亮黑箱的服贸协议。从此，这场学运也正式被命名为“太阳花学运”。我现在正式要求与马总统直接对话，请马总统。在明天中午12点以前回应议场里面同学们的要求。21号中午的通牒时间一到，马总统没有回应，反而召集副总统吴敦义、行政院长江宜桦、立法院长王金平召开院际会议。不过王金平拒绝与会，理由是院际会议与服贸争议性质不同，为服宪政未便出席。也预请党主席能体察时局，倾听民意，尽早解决争议。由于2天前王金平的党籍案官司一审获得胜诉，婉拒院际会议的举措让马王关系更行恶化，也迫使马总统取消隔天周六原定赴台南的行程。周六下午3点，行政院长江宜桦在教育部长蒋伟宁陪同下，从行政院步行前往立法院，要与学生对话。爆满的学生们刻意让出通道迎接江宜桦，但两边伴随的尽是不满的口号。几百公尺的距离，花了将近20分钟才缓步走到青岛东路的抗争现场，见到等在侧门口的林非凡。撤回服贸协议，撤回服贸协议。第二，我们的第二项诉求，邀请江院长在这里承诺的，我们希望马政府，我们希望马政府能够在本会期尽速通过两岸协议监督条例。行政院一定是高度的尊重我们国会的自主，对于现在发生在立法院内外的群众运动，尤其是发生在立法院院区里面的活动，我们一定会尊重。院长，服贸协议的公文是你们送的，请你退回好不好？我们看了这么多年来台湾的公共场域的一些互动，我们难道还要继续停留在我给一个问题，你只要给我一个答案，其他的都不要说？这样的话，我们的公民的素养，我们的民主的文化就没有办法有一个机会提升。您掌握有国家机器，您的每一场记者会都能够让全国的所有朋友都能够看得见，所以现在其实您的任何心得诉求
任何心得，都可以透过您回到行政院的时候去发布。我们时间也很宝贵，各位朋友都在这里静候多时，我们只想先得到您的回应。行政院是基于认为服贸协议对我国未来的自由化跟国际化有很大的帮助，才送到立法院，所以我们并没有打算要退回服贸协议，但是我们希望服贸协议在立法院可以获得实质的逐条的审查，所以我们在这里共同跟江院长一起来共同邀请马总统出面面对我们，好不好？发表会议，出面面对。短短十五分钟没有交集，最后江宜桦院长被嘘声请回。太阳花学运打出和以往街头运动不同的组织战和宣传战，展现网络世代的创造力与行动力。台面上的决策核心成员包括林非凡、陈维廷、王云祥、施义伦和李俊达等五人，过去已历经陈云林访台、反媒体垄断等社运淬炼的林非凡，极具群众魅力，沉着冷静，煽动力强。陈维廷清大社研所二年级，则是敢冲敢撞的武将。留着大光头的王云祥就读台艺大戏剧系三年级，是负责安全工作的要员，父亲是特勤随务出身，担任前总统李登辉办公室主任的王彦军。另一个要角施义伦与林非凡默契十足，能精准掌握发言尺度。年纪最长的李俊达，东吴哲研所六年级，是决策群当中拥有最丰富的社运经验。这五位核心干部在占领立法院议场期间，不断与其他参与抗争的 NGO 团体代表会商，把立法院秘书长办公室以及议场二楼贵宾室当成战情室，讨论对策，掌控步调。那工作会议的公事会再带到跟所谓的决策会议，就是二三十个人的代表大会上面去开会，大概有20几个学生。那还有，因为其实这一场运动一直有很多民间团体协助，不然我们不可能撑到现在。开过最长的会议，我们几乎平均一个像这样代表会都开5个小时左右。决策阶层广纳各个参与团体，下辖物资组、外电翻译组、资讯组、媒体组、网络组、活动组、纠察志工组、音控影音组、美编组、机动组等10个任务小组同步运作，遇到问题立即反应。议场内的工作是以那个青年学生为主，公民宪政论坛。好，那像这些呢，其实很多 NGO 团体，因为他们有个别关心的核心价值，那这些不同代表各种不同进步价值的 NGO 会一起参与进来。参与的 NGO 团体包括黑色岛国青年阵线、台湾农村阵线联盟、绿色公民行动联盟和台湾教授协会等公民团体，他们也是学运幕后的智囊团，提供物资、医疗、策略和法律咨询。这场不同于以往的学运，在众多师长和团体的支持与陪同下，如火如荼地进行。3月23号星期天，学运进入第六天，总统马英九首度在总统府召开记者会，回应学生诉求。学生因为不满国会审查的程序，就以违反法律的方式占领立法院议场，使国会运作全面瘫痪了5天，对立法、行政等5院的运作造成严重的影响。我们不是以台湾的民主法治而自傲吗？身为中华民国总统，我必须依据宪法来捍卫民主与坚持法治，因为没有法治，民主也将不保。政令宣导罔顾民意，既不民主又无法治，先有条例再来审议，给我民主，
其余免谈。总统的讲话内容随即被学运指挥批评为政令宣导、倒因为果、推卸责任，但潜藏在学运中的激进派开始认为林非凡、陈维霆的路线过于温和，有意见。当天下午4点就酝酿想要冲进议场推翻决策核心，逼使林非凡、陈维霆走出议场面对。要冲没有关系，那你可以聪明的冲，你就像直接冲就是盲动，请各位冷静。坐着冲，坐五天了，还要坐多久？我也坐五天了，嘉年华。如果你们攻进总统府，我给你掌声，我加入你们。我身上也有4条案子，我还没毕业，我在这国会里面待了6年，我在前3天从来没有踏出过国会议场外面。以黑色岛国青年阵线、台湾农村阵线联盟以及公民1985行动联盟为核心的决策中心，遭受到内部激进派成员的严厉挑战，包含黑岛青内部的鹰派以及激进侧翼青年政团、沙漠野百合、公投护台湾联盟等社团，主张用行动取代静坐。23号傍晚5点，黑岛青的脸书上出现一篇号召群众攻占行政院的文章，然后不久就被撤掉，但已经有人响应进攻行政院。占领行政院，占领行政院，占领行政院，占领行政院。3月23号晚间7点半，包括学生、公民团体以及社会人士等数百人，利用油压剪剪断铁条，推倒巨马，再将棉被盖在巨马钢片蛇笼上面，陆续从忠孝东路大门以及天津街侧门、北平东路后门攻占5院的第2个院行政院。行政院只有不到50名警力驻守，无力招架大批群众。当保安警察增援到行政院时，群众已经占据行政院广场，并进攻了行政院办公室。晚间8点，原本在立法院外静坐的学生也纷纷赶到行政院，进入行政院的群众已经超过1000人，陆续发生员警昏倒、群众受伤，医护人员来回穿梭在群众跟警察之间抢救生命。混乱中群龙无首，黑色岛国青年阵线成员、清大社会研究所的学生魏阳从学校赶来行政院，拿起了扩音器向占据行政院办公大楼的群众喊话，俨然成为这波行动的总指挥。他就在这边静坐，就像我们在立法院的伙伴一样，我们会在外面守护你们，但是请不要再往外冲了，外面的大家情绪很激动，我们进到这边来了，我们就不会走了，大家说对不对？对。魏阳，好，你不要继续散步，那我们继续往下山走吗？跨世代的协力也陆续出现在行政院广场上。24年前，野百合学运的重要成员，包含桃园县党部主委郑文灿、台大社会系教授范云，都陆续到现场为学生加油打气。这些学生呢，我所知道的，那他们对昨天的江院长跟今天的马总统的回应非常的失望，他们一定要希望能够持续这个对话的空间。年轻人他是抱着希望而来的。
群众越聚越多，到了十点已经接近3000人。警方计划在24号清晨6点之前清空行政院内的群众，半夜先从行政院后方的北平东路着手。我告诉他说麻烦请女警过来，他就要踩我朋友，用脚踩，用脚踩。我们不害怕，我们哭不是害怕，我们哭是愤怒。台湾的警察是这样吗？凌晨1点，民进党党主席苏贞昌与蔡英文、谢长廷、游锡堃等人赶到行政院声援群众。我们一定要和平理性，我们更要求警察人员要自治。警方等候苏贞昌等人离去，随即在2点10分展开行政院中庭的驱离部分。不要变成工具，不要变成那些政客的工具。你们有人有，你们是人是有思想的。议员你还好吗？委员你还好吗？大家医疗人员拜托一下好不好？这么老公拜托一下。凌晨3点，驱离行政院广场上的群众。凌晨4点10分，在侧门内发动地毯国行动。自己走好不好？自己走好不好？不要鼓掌。到了凌晨4点半，只剩下靠近忠孝东路正门内还有群众，警方发动了地流婆攻势，首度使用了震爆水车。最后一波在凌晨6点将大门外的民众用震爆水车驱离到立法院周边。忠孝东路在6点半恢复了交通，遭攻占11个小时的行政院在警方7波强制驱离行动下收复。行政院史无前例被民众攻占，满目疮痍。还上任2天啊，上任2天的这个甜点太阳饼他们也把我们拿去吃了，还有偷地的钱也偷了。是哦，这个钱大概多少？1000块。如果，扛起指挥权的魏阳也在清晨驱离时被警方以现行犯逮捕，随即遭到检方以首谋身份申请羁押。他的母亲东华大学教授杨翠从花莲赶来台北，对儿子的作为力挺到底。这跟戒严时期几乎两样啊，但某些情况比戒严时期更糟糕。你总要有一个人出来 handle 那个麦克风，那个人不是被叫英雄，就是被叫暴民嘛，就只有这样而已。那你就承担这样子，所以他是承担了。国家不能用暴力，啊，学生是手无寸铁，国家不能用暴力来对付，喷水都已经过分，啊，何况用暴力？这应该是一个事前有所规划的行为，这样的一个。作为的原来一个标榜和平非暴力的行动变成了一个暴力的进攻政府机关，我们因此感到十分的遗憾以及十分的痛心。江宜桦今天所讲的，我只能用矫情虚伪。江院长、江老师，你不配作为一个教授，也不会作为一个行政院长。魏阳加油，魏阳加油。24号周日晚间，台北地院作出裁定，遭检方申请羁押的魏阳因证据不足无保请回。隔天3月25号，学运第8天，总统府发出新闻稿，总统马英九愿意在不预设任何前提下邀请学生代表来总统府，请听学生意见，化解僵局。希望能够就2个问题具体的来讨论。那第一个就是如同我刚刚所说的，两岸协议监督是否有法制化的必要，这是大家都关注的议题。第二个议题是，在两岸协议审查之前，是否应先完成两岸协议监督的法制化？我们也不希望我们只是单纯的去到总统府，听马总统再上一次课。学生坚持先立法再审查，不愿意进总统府与马会谈。
眼看着反服贸学运超过十天，跟总统马英九的会面陷入僵局，学生和 NGO 团体决定再出招施压，重申3月23号提出的4点诉求，号召民众330周日下午1点站上凯达格兰大道。再恢复贸。第二，建立两岸协议监督机制。第三，召开公民宪政会议。第四，我们要求朝野的立委支持我们所有的诉求，先立法再审查。3月30日下午1点钟，让我们把凯道一路到中山南路延伸到立法院整条路，让我们把它占领下来，好不好？包含国民党青工会在内，以及警眷所组成的警生会，甚至是由挺服贸人士组成的白色正义社会联盟，则是提早一天在3月29号走上街头来反制。马总统并在学生要上凯道的前夕再度召开国际记者会，批判学运。如果任何公民团体都可以因为自己坚持公平正义的原则，而以霸占政府机关为手段，要求大家一定要接受他们的诉求，那么未来其他的公民团体也可以群起效尤，以霸占国会为达成目的的手段，台湾的民主政治要如何运作呢？凯道已满，请往回走。3月30号下午1点，太阳花学运凯道反服贸活动登场，民众依约定穿着黑衣上街头，凯道上已经挤满了人，就连警服门旁的中山南路也挤得水泄不通。从空中拍摄画面看更惊人，警服门周边全被黑山军占满，人潮爆满往中山南路仁爱路扩散，形成黑色十字图案。现在聚集在凯道中山南路已经超过35万人，而且持续在聚集当中啦。到了下午5点，主办单位估计人数已来到50万人，超乎预期。参与活动者各显创意，有朝奉意味十足的服贸新三宝，也有千枚指纹纳印的太阳花。民主素养从小训练，反服贸中医禁售，关心大家健康，是用一个大家熟悉的商标来做一个谐音。包含24年前的野百合成员，以及教授、老师、艺文界人士、学生、父母亲，纷纷走上凯道。他们甘愿面对着太阳这样的正面的力量，把自己化身为土地的肥分。血腥镇压的时候，其实我看的那个画面啊，我是流泪不止啊。台湾民主，这些人的血都白流了。学运总指挥之一陈维廷，在下午4点半抵达凯道。上台痛批马总统对学生反服贸的诉求敷衍没诚意。马英九告诉各位的是，各位在这边撑了13天，我释出了最大的善意，就是回到30秒前，你接受吗？为什么马英九连一个法让人民参与审查都这么怕？因为他怕的是他跟北京跟中国的政府已经有了承诺。太阳花学运反服贸凯道行动，压轴登场的是另一位总指挥林非凡。这个运动的成就绝对不属于任何一个个人，不属于我林非凡，也不属于陈维廷，这个成就属于全体参与这场运动的所有同学以及所有公民朋友人民，就是这个国家的总指挥马总统，请你接受人民的指挥。我们告诉政府，台湾的未来
属于全台湾2300万的台湾人民。台湾的未来应该由我们自己决定，从明天开始，从你为中心，认识你周遭的七个朋友，约定好从礼拜一到礼拜天排好你们的班表，到国会报到。按照事先宣布，330抗议活动在晚间7:00结束。学运干部要求所有民众带走垃圾，井然有序地散场离开，回到立法院继续太阳花。召开公民宪政会议，拒绝经贸国事会议。反服贸的持续占领立院议场，支持服贸的认为社会上不止一种声音。4月1号，白狼张安乐率众包围立法院，挑战反服贸的学运学生，两股声音短兵相接，紧张局势一触即发。他凭哪一点讲议会是他的筹码？议会是大家的，不是他家。他等于是把这个当人质。战争无罪，学生无罪，政府才是首谋。历经4小时对峙，紧张状态解除。回应学运诉求，行政院3号召开紧急院会，通过政院版两岸协议监督条例草案，名列在签署前增加国安审查机制，送到立院备查。但和民间版要求签署前立院办听证会，签署后由立院审议，诉求不同。和立法院核准之后才能够跟着谈，那我们的谈判对手不费吹灰之力，所有的谈判底线全部被对手所掌握，还没上桌就已经先输一半，事实上几乎等于全输了。这个就好像啊，这个金光党在骗老阿婆一样，拿个石头换金块，就意图蒙骗过关。刚刚李俊英委员讲说错把黄金当马良，我觉得讲得太客气。这个就好像是把太阳花当作香蕉一样，意图蒙骗世人，掩耳盗铃。行政部门在处理立法院的占领跟行政院的占领是完全有不同的思维逻辑，所以这样子的一种思维逻辑在我看起来是政治的计算，也就是说他并没有让学生觉得受到尊重来平等的对话。所以政院版死当，学运成员无法接受政院版，王金平则是6度交集朝野协商，全触礁破局。同时间，府院党转守为攻，马英九召开高层会议，向王金平施压。拒绝暴力，拒绝暴力，守护民主，守护民主。恳请王院长尽早协助，来劝导学生撤离议场，让国会早日恢复正常运作。既然是立法院里面发生的事情，他们好像有点要把责任推给王金平院长。很抱歉啊，我们第一时间没有办法把学生赶走，那再下来就是王金平院长，你要来动用警察把他们赶走。
学运第20天出现重大转折。4月6号，王金平主动出击，上午11点带领蓝绿立委进入议场，探视学生并发表声明，希望学生们慎思，长期占据议场，导致许多议案无法审议，影响国计民生，绝非国人所能接受。呼吁同学们带着理想向前行。金平秉持院长的职权，郑重向各位报告，在两岸学艺监督条例草案完成立法前，将不召开两岸服务贸易学艺相关党团的协商会议。经过这次的淬炼，我们当汲取教训，省思未来国政的推动，更要体察民意。在此关键时刻，金平希望同学们尊重各界的声音，也盼各界给予学生包容，使本次争议和平的落幕。王院长在其职权范围内，已就先立法再审查做出承诺，我们对此表示肯定。老实讲，王院长他也是一个善于观风向的人，也就是说他对于这场运动的支持不是一开始就这样。之所以到后期的时候我会觉得王金平会去做出那样子的动作，并不是他个人对于这个运动的善意，我其实不是这样去看的，我看到的是他感受到了台湾的社会对这个运动有这么强的支持，去做这样的事情是符合他个人的利益。王金平的承诺为停了20多天耗损国家能量的太阳花学运搭了退场台阶。学运决策核心决定10号撤离议场，下一步转守为攻，出关播种。转守为攻，转守为攻，捍卫民主，捍卫民主。在院会召开之前，将大院腾空出来，希望朝野的这些立委，大家可以看到同学们将议场还给他们，背后对他们的要求。但退场这个重要决定，因为沟通不足，成员有不同声音，甚至互相指责。我们实际上是一起付出心力，想要达成这个诉求的参与者，所以退场这两个字情一定不是可以公开说哦，我们几个人来讨论这件事情跟马英九有什么两样呢？所以我会认为说最直接一点，就公开出来讲出自己的困境，如果不行就直接改选。在达到诉求之前，我们不会退场。学运决策核心邀集主战组合两派以及场外的公民团体召开4次秘密会议，经过20小时马拉松激辩。2014年4月10号傍晚5点半，学生正式退出占领24天的议场。我们一起向所有的这些支持我们、鼓励我们、支援我们的伙伴们，一个敬礼，一个感谢。希望有一天，当我们变成了被对抗的大人的时候，我们不要忘记这个我们人生当中非常重要的24天。如果这个议会还是持续的被一些寡头政权财团所把持，我们终将会回来，而且我们可能不止来这里。有一天我们所得到的这些成果和承诺再一次被执政党撕毁，那我在这里预告，这场运动的结语就会是再一次更全面、更广泛的抗争。离开国会绝不代表我们退却、弃守，我们怀抱理想而来，现在承担责任而去。
生们归还议事锤，在院长桌上送上一本《官场现形记》，一旁还有写着"政令宣导，罔顾民意，既不民主又无法治，先有条例，再来审议，给我民主，其余免谈"的32字箴言字条。占领国会585小时后，学生手持太阳花走出议场，立法院外23000人迎接，黑潮汇流，太阳花学运光荣退场。太阳花从播种到开花，一共是60天。当花开的时候，就是我们再次集结的时候。学生透过激烈的占领手段，激起全国民众的关注。黑山狂潮更引起国际间的注意。反胡帽的学生。那生日是检察官刚好挑这一天，我希望等下检察官可以祝我生日快乐。但非法占领公署的手段必须付出代价。学运成员包括占领立院的林非凡、陈维廷，还有夜袭政院的魏阳等，分别以擅获他人犯罪、无故侵犯他人建筑等罪嫌遭起诉。强势驱离造成的流血冲突，23名受伤民众控告行政院长江宜桦以及警政署长王卓君等人，葛魁破天荒以杀人罪被告出庭，更是创下司法首例。这场继1990年野百合学运后最大规模的学运，出关播种，遍地开花，也投射在2014年底的九合一选举，改变了台湾的板块与氛围。国民党大败，素人参政崛起，无党籍的柯文哲当选台北市长。让我们欢迎柯文哲市长，改变城市。而蓝绿间的第三势力趁势而起。包括学运成员、公民团体纷纷投入2016年选战。初期当初大家一起在讨论，318的行动的时候，必须要很直接的承认，的确是没有预期到，真的会占领这么久，那会产生这么强烈的后续影响。但是我必须要说的事情是说。318的运动它并不是突然发生的，它是在一个台湾公民社会在过去这几年当中，针对很多重要的公共议题，大家不断的勇于站出来发声。再过几年呢，也许他们就有点像是那时候野百合学运，也造就了一些后来在台湾政治上面很重要的新生代，是包括明年2016的总统大选、立委大选的话呢，这时候就有很多的这些可能原来对政治好像并不是那么愿意涉入的人呢，他们纷纷跳出来想要参选哦，所以我们看到有所谓公民组合，后来就成立了不同的政党。那这些效应呢，其实我觉得是确实。扩大了台湾的政治参与。318一周年，公民团体再度重返立法院，要求补正公投法、修改选罢法。这场影响台湾社会政治的太阳花学运，带动的民主浪潮一波。